你好，小明，你好不好？我不好，我太饿了。我也太饿了。我不知道我们做什么。你饿吗？那你们该去中国鸡餐馆，我们有鸡肉、羊肉、牛肉和猪肉。你要点什么？我们什么都有。餐馆有买送一。现在嘛，小明，我吃饱了。我们的餐馆的电话号码是012-738-5993。请回我们的餐馆，我们在 Thayer Street。